千里烽烟，动荡云川，就是轩辕豪情始终消散。多少豪迈赴笑谈，山河变幻，谁领众豪杰重塑天关？巨龙引领诸位掐轴，九霄云翻涌成劫，江藏古之烈不成功，撞破那四面结界，把苍生的悲惨淬炼，凝正道笔下长夜，热血染红百花星夜，战歌起天地崩裂。烈焰燃烧殆尽的旧尘归，任凭千万丈潮水浇不灭我的热血。醒来，披裂那腐朽黄金阙，心事永无悲，让满天星火焚炎。不忘这少年。你既不怕死，我便将玄水神功传授于你。晚辈拓跋野，带神帝来拜会仙子。他何曾来看过我这个故人一眼？自己做了缩头乌龟，倒派了你这个乳臭未干的小辈来，用一句代表神帝就想打发我。你这老妖婆，是非不分，以大欺小，有什么资格与神帝相称？小丫头，你竟敢这般说话，当真是不怕死吗？仙仙，前辈如此，许是有你我不知的缘由，不要冲动。我说的不对吗？神农前辈负了你，你恨他，那是你们之间的事儿。拓跋大哥只是受人之托，忠人之事，他何错之有？你却把200年的怨气撒在他身上。不是是非不分，以大欺小，是什么？神帝若知你如此，只怕更会庆幸当年不曾选你。好一个伶牙俐齿的小丫头！罢了，若再跟你们几个小辈计较，倒显得我愈发不堪了。吃下去可保气血通畅。拓跋大哥，没事。小子，神农虽托你来见我，但我猜你前来找我，应是事出意外，对吗？仙子慧眼，晚辈是被迫来到汤谷的。听闻仙子这里有雪与鹤，特来求见，搭救我在扶桑树上的朋友。原来如此，小姑娘，你这般维护这小子倒是难得，这性子与我年轻时却有几分相似。拓跋小子，雪与鹤可以借你。多谢仙子。这玛瑙发簪是雪与鹤的分泌，只需默念解印诀，就可将雪与鹤释放出来。小丫头，你我投缘，这发簪跟了我100多年，今日便送给你吧。谢谢仙子。行了，你们都走吧，不要打扰我清修。还有，回去告诉神农，想要见我，自己来便是。仙子，神帝他来不了了。你这是何意？神帝他仙逝了。什么？神帝已在南极山羽化，临终前，他嘱我将此剑交还给您。
有朝一日，若你终于还是想要找我，带着这柄剑来。回首百年，海棠又落，雪雨纷飞，汤谷悠远。无风已葬前情断，终究是错过了。这是他说的。正是。前辈，神帝作画前，心中仍念着您。既然故人已逝，这剑于我已是无用之物，你且拿去吧。过来吧。原来如此，想不到蜃楼城居然会被攻破。小子，你很是不错。虽是个孩子，却没有辜负神帝的期望。前辈，小丫头，你跟着他们也吃了不少苦吧？只要能找到爹爹，吃多少苦，仙仙都不怕。不过你们想要离开汤谷，却是件难事。前辈，此话怎讲？相传600年前，青帝宇卓成死后，在此化为扶桑巨树，形成了只进不出的强力结界。自此，汤谷被列为大荒流放之地。多少穷凶极恶却又神通广大的叛贼凶徒，无一例外都梦断于此。我也曾骑鹤到过结界边缘，听到扶桑树树叶响动的声音，内中蕴含强大念力，与结界相辅相成。若不回头，定会心智迷惑，坠海而死。怎么会这样？那我岂不是再也见不到阿爹了？你们2人倒不必如此悲观。拓跋野，这是木族功法长生诀。你用心习练，可让真气运转自如。假以时日，说不定可破除结界。多谢仙子。啊，那是……寡人倒要看看你小子是个什么材料，竟如此狂傲！你要做什么？好小子，竟是天生怒灵，难怪能拔起这长生刀。长生刀为木族7大神器之一，木族历代青帝全刀。难道你真是600年前的木族青帝宇卓成？没错，寡人在此600年，终于等到了。小子，挺住了，
寡人要帮你输输筋骨，传你万木朝春诀。小子，寡人孤守6太子，神魂之力早已油尽灯枯。这万木朝春诀和寡人的内容，今日寄付于你，撑住，莫要辜负了这天生木灵之体。小子，长生刀。木族的未来交给你了，记住，万木朝春，生生不息。前辈，只有叩谢青帝宇宙城前辈传功授法，再造之恩。蚩尤应该在下面。这么深，他会不会？是蚩尤。拓跋、仙仙，你们来了！好家伙，你小子该不会得了什么奇遇吧？蚩尤大哥，真是白为你担心了。说来话长，走，下去细说。走吧，仙仙。你小子，600年了，青帝宇卓城一缕英灵不灭，终觅得传人，真是可喜可贺啊！可惜他已神魂寂灭。能在仙逝之前得以传承，相信与前辈在天之灵可以瞑目了。这位前辈是？孤陋寡闻了吧？木族圣女空桑仙子。见过圣女大人。拓跋、蚩尤，你们2人真是福缘匪浅。长生刀与无风剑本为木族2大神器，相辅相成。如今刀剑共鸣，这汤谷结界不成问题。这么说，我们可以出去了。太好了，那还等什么？嘿，好的，好的。
老夫算对了，算对了！95飞龙在天，利见大人，大吉大吉呀！大荒神印尽在此处，扫描这个二维码，姐姐带你看风景啊。汤谷封印已破，囚笼已开，诸位可想好了？离开此地，各自前往何方？找个没人认识的地方，打鱼为生。你前脚上岸，后脚就得被人捆了，扔进海里喂鱼。我爹爹和镇龙城的乔城主，就是因为挡住了烛龙老贼的路，就被他们。有人主动找到我，透露了拓跋野的行踪。他在哪儿？借着青露新杯中花醉，明月咫尺天涯。谁看那黄河东归去，是去向。念长生8千年与老岁，一夜枯荣舒长。问苍天此生何必